女警鸣笛即逝，追着前面挂着竹篮的一辆机车，骑士骑上人行道，把车丢着就想开溜，女警赶紧冲上去。嫌犯眼看偷车被逮个正着，立即拔腿狂奔，两人一路从路旁拉扯到道路上，嫌犯还重心不稳，摔了一跤。是我啦！放下！放下！最后在热心路人的协助下，女警终于将挣扎的犯人压制在地，将这名偷车现行犯以窃盗罪送办。现场巡逻女警发现窃嫌独自骑乘机车，随即上前拦查，最后在热心路人及现场支援警力协助下，顺利将犯嫌逮捕。这名嫌犯供称自己没有交通工具，刚好看到一辆机车，没拔钥匙就顺手牵羊骑走。没想到这名女警刚好接到民众车被偷的报案，发现嫌犯骑的正是失窃车辆。嫌犯真的是贼心该败，现在只能乖乖吃牢饭。记者刘志展、张浩桃园报道。